欢迎订阅娱乐矿场，你不知道的爆料都在这里。汪小菲在某情感博主的主播间醉酒后大谈与大 S 的感情，引发了关于他是否想复婚的讨论。大 S 的经纪人回应称，汪小菲多次私下向大 S 求复婚，但都被拒绝了。汪小菲醒酒后表示自己并未求复婚，反而是因为大 S 的状况才关心他事件引发了争议。汪小菲和大 S 已经离婚很久，大 S 现在已经有了新男友。按理说，两人除了有2个共同的孩子外，应该没有交集。然而近日，汪小菲竟然在某情感博主的主播间大谈自己与大 S 的感情。他喝醉了酒，很多人认为他还没有忘记大 S， 想要和他复婚。舆论不断升级，大 S 的经纪人回应表示，汪小菲自从离婚后多次私下向大 S 求复婚，但都被大 S 拒绝了。这一回应让汪小菲成了舔狗，都进了脸面。汪小菲意识到情况不对，跟自己的母亲张兰连麦澄清，义正言辞地否认多次求复婚，表示是大 S 咳嗽不止，自己才去关心他。没想到事情发展成了这样。大 S 和汪小菲于2010年结婚，两人育有2个孩子，但在婚后不久，两人的婚姻关系出现了问题。经过多次分分合合，最终于2019年正式离婚。大 S 目前已经与新男友具俊晔结婚。汪小菲和大 S 的离婚一度引起了广泛关注，两人的关系一直备受瞩目。在这次事件中，汪小菲的言论引发了讨论，一部分人认为他仍然对大 S 心存留恋，想要复婚，而另一部分人则对他的行为表示不满，认为他过于懦弱。大 S 的经纪人回应事件后，汪小菲的形象遭受了质疑，被人们称之为舔狗。舆论对于这一角色的定位引起了争议，同时汪小菲的否认也引发了对于他真实动机的质疑。这一事件对于大 S 和汪小菲的形象和婚姻之间的关系产生了一定的影响。两人离婚已经许久，但他们之间的情感纠葛仍然在公众眼前。对于他们个人来说，这一事件可能导致更多的舆论压力和负面影响。对于大众来说，这一事件再次引起了对于复婚和明星婚姻的讨论。